近日，比亚迪最新研发的电动二轮车火遍全球，7999元一辆，并且纯电续航可以达到500公里。对此 ，BBC 记者还不信，结果试驾之后彻底懵了。那比亚迪制造的电动二轮车性能究竟如何呢？本期视频就让我们来详细了解一下。欢迎观看本期节目，在观看之前，希望大家能够点击订阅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每期的精彩节目了。 搭载刀片电池的力玛电动自行车正式市场了。这款车的价格为7999元，使用的是比亚迪汽车动力电池。发布会上说，这车一次充电可以行驶1000公里，这是个什么概念呢？咱们普通老百姓买两轮电动车，基本就会选择续航里程在50到100公里左右的车型。外卖小哥则会考虑150公里以上的车型。再往上就因为价格太贵，很少有人购买。 这款能够一次充电跑1000公里的力玛3代远航版虽然价格也不便宜，达到了7999元，但考虑到可怕的续航里程，价格的多少就不再是问题。尤其是这款车搭载的是比亚迪的汽车动力电池，而汽车动力电池国家是有明确标准的，比如在8年以内，其续航里程衰减不能低于原先标称容量的 10% 而想想我们以前的电动车呢，是不是3年就要更换一次电池？ 如此一来，就意味着一辆电动自行车买到手之后，直到这辆电动车报废，你都不需要去更换电池，因为这种电池是达到了和汽车动力电池一样的水平。以前的电动自行车市场主要是由雅迪、小牛之类的品牌主导的，这些品牌深耕市场多年，凭借着不错质量占据了领头羊的位置。 而现在情况发生了改变，比亚迪不光是一个汽车生产厂家，它之前就是做电池的一个企业，所以这次虽然没有直接介入到电动自行车行业中，但却可以和其他电动自行车企业展开合作，并利用比亚迪在电池行业的优势，极大提升电动自行车的续航里程。从目前的情况看， 已经有众多电动自行车品牌选择了与比亚迪携手合作。我们刚刚说的力玛电动车是一个。2024年，比亚迪汽车还和新日电动车也签订了相关协议，并且在本次发布会上，主办方也邀请了英国的 BBC 记者进行了试驾。试驾完成之后，记者表示，采用比亚迪电池的二轮汽车必然会极大颠覆整个电动车行业，续航里程的提高。 甚至会改变人们的出行方式。试想一下，1000公里的电动车续航已经完全可以让人们实现一次载人的跨区域旅行，这是一个多么爽的事情！再畅想一下，现有电动自行车速度太慢，假如将这种电池用在电动摩托车上，迅速提高其速度，同时续航里程也能保持不变，那么购买电动摩托车的人也必然会越来越多。刀片电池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不容易自燃。 之前各个小区出现了不少因为电动车进楼充电而导致的自燃情况，一旦换装了新式刀片电池之后，自燃风险自然会大概率降低。在现在国家法律不允许，但实际上老百姓又有入户充电的需求情况下，如何解决入户充电的难题？或许比亚迪能给我们带来答案。除此之外， 比亚迪还会生产一款续航在100公里左右的电动车，此款电动车为终端车型，个人认为肯定会搭载钠电池，因为传统电动车使用的铅酸电池使用寿命短，耐低温性能差，分量重，并且回收利用过程中会产生有毒有害物质，还会对环境造成污染。而钠电池早在去年，亚迪、新日、海灵都就推自己的钠电池电动车。 比亚迪肯定也会紧跟其后，并有可能利用自己的电池优势，实现弯道超车，达到后来者居上。去年，亚迪、台铃、新日推出的钠电池电动车，电池容量为24安和30安2种，续航里程都超过100公里。据可靠消息，目前比亚迪的钠离子电池已经实现量产。按照目前钠离子电池的良好发展前景， 比亚迪生产的终端车型肯定也会搭载钠离子电池，其续航肯定轻松超过100公里。因为比亚迪的钠离子电池技术肯定比亚迪、台铃、新日的还要高端。那比亚迪布局两轮电动车究竟有什么意义呢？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以前比亚迪是做手机业务的。
然后生产油车，到最近十几年生产电动汽车。但是自去年，不论是燃油车还是新能源车，都出现了产能过剩，汽车厂家为了清库存回笼资金，纷纷降价促销，导致原本利润很好的汽车制造因竞争降价利润微薄，甚至有的车商亏损倒闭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比亚迪进军两轮电动车市场，明显是拓展业务领域。比亚迪公司拥有先进的电池研发和制造技术，在新能源汽车领域，比亚迪是世界级的科技公司，公司拥有众多专利和技术。如果把这些先进的制造技术和研发能力应用到两轮电动车上，那么比亚迪制造的两轮电动车可以说是行业内的黑马，其所生产的两轮电动车必将在激烈的市场竞争中脱颖而出。我们国家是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国家之一，普通人多用两轮电动车代步，截至目前，国内电动车保有量已经突破3.5亿辆，市场规模庞大。比亚迪布局两轮电动车业务，利用其自身的品牌影响力和先进的电池制造技术以及诸多专利，其生产的两轮电动车在品牌影响力和高新技术的支持下，肯定能抢占一定的市场份额。比亚迪是世界级的新能源汽车制造公司，其在电池研发和制造技术上遥遥领先，布局两轮电动车产业刚好与新能源汽车电池业务相互协同，促进资源共享和整合，提升企业整体效益。现在汽车制造业内卷严重，比亚迪布局两轮电动车也是为企业寻找新的业务增长点，增强企业的发展潜力和抗风险能力。比亚迪布局两轮电动车产业，其对二轮电动车行业产生的影响，俗话说同行是冤家，比亚迪加入到制造两轮电动车的行业，必然会加剧行业之间的竞争。知名电动车品牌有雅迪、爱玛、新日、台铃、绿源等，以及各省市地方的小品牌。二轮电动车市场份额就那么大，这些品牌每年生产的电动车和销量已经可以满足市场需求，比亚迪在这个时候加进来，必然会影响其他品牌电动车的销量，必然会加剧两轮电动车行业之间的竞争，会出现适者生存，不适应的会被淘汰出局。传统电动车大多使用铅酸蓄电池，比亚迪首款的终端二轮电动车型搭载的是自家研发生产的钠电池，钠电池对比铅酸蓄电池具有使用寿命长、可快充、耐低温、性能好、能量密度高、续航里程远、价格便宜等优势。铅酸蓄电池可循环充放电350次，使使用寿命约2年，钠电池可循环充放电3000次以上，使用寿命可达10年以上，几乎用到电动车报废都不需要换电池，避免用户频繁更换电池增加用车成本。传统铅酸蓄电池充一次电需要6到8小时，这给用户使用电动车带来不便。钠电池15分钟可充90%的电量，20分钟可完全充满电，几乎可以做到随走随充，节约了用户充电等待的时间。传统铅酸蓄电池和锂电池在冬季受环境温度的影响，电池容量下降，出现充电时间变短、续航里程减少的情况。钠电池在-10度依然不会衰减，这使得钠电池电动车在冬季续航里程不会受到任何影响，这增加了用户在冬季使用电动车的便捷性。钠电池能量密度是普通铅酸蓄电池的3倍，而重量为普通铅酸蓄电池的1/3。钠电池能量密度高，电池续航里程远，钠电池具有以上诸多优点，还有一个不可忽略的重要因素，随着普及，其生产成本会下降，估计售价会和普通铅酸蓄电池的价格一样。普通铅酸蓄电池存在自放电现象，3个月不充电，电池就会饿死，充不进电。钠电池则完全不同，即使把电量完全放光，使用充电器充足电以后，一样又会恢复如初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钠电池相对于锂电池来说安全性更高，钠电池所具有的优势随着普及开来，有可能会逐渐取代铅酸电池，这可能会推动两轮电动车电池市场产业整合升级。国内两轮电动车制造企业将早已将目光瞄准海外市场，例如雅迪电动车出口全球100多个国家和地区，其产品深受8000多万来自全球各地用户的喜爱和青睐，
同样，新日、绿源、台铃、爱玛也早已布局海外市场，并且都取得了非常不错的销售业绩。比亚迪布局两轮电动车产量，依托技术优势和电池研发制造优势，肯定会起到带头示范作用，推进二轮电动车市场技术升级，使我们国家出口的二三轮电动车更具竞争优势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的可以点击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